尾季，满满的黑尾鱼刚刚卸货，放眼望去，通通摆在地面上等待拍卖。有网红直播黑尾鱼直接在水泥地上切割，被质疑卫生条件不佳，引起讨论。新鲜的黑尾鱼一刀划下，业者边动作边冲水维持干净。黑尾鱼的底下明显有一块木板，但是对照五月底的切割画面，当时黑尾鱼一样放在地上，差别就在于鱼体的表面是直接接触水泥地，这样的卫生条件被质疑根本不卫生。长久以来都是这样啊，但是我们是越来越进步嘛，那卫生方面也可以啊。厨房啊，对，还厨房啊，嘿，这是按照阮的原则。网红直播画面切割黑尾鱼的方式引起了网友讨论质疑，鱼会紧。及做出澄清。东港渔会在这边要强力谴责该直播业者，我们在去年的时候就已经提供了薄木板，要求承销人或者是所有在场分切业者在做进行黑尾分切动作的时候，务必要用薄木板来跟地板做切割。希望该名业者在推广黑尾鱼的同时，也能遵守我们东港鱼市场的食品安全规范。东港渔会总干事表示，承销人杀鱼的地上原本就规定要用板子，而接下来渔会会派员巡逻，如果没有用板子的，就会劝导改善。至于渔船下鱼拍卖的地方，地上是否要做阻隔，也会开会讨论，希望捍卫黑尾鱼的品质，避免负面观感。三立新闻朱俊杰，最荣屏东报道。